哇哇！大家有听到这个震撼的雷雨声吗？天空一群小鸟，现在可能镜头看不大到。好啊，今天是他们2只的休假日，顺便就是帮我们的九九剃了个毛，因为他越看越胖了，帮他把毛修了一下。然后现在下着一点点的小雨，不过还好，只是雷声有点大。还好最近我没有做什么亏心事，所以如果等一下你们看到画面很亮，突然间没有声音的话，那表示我被雷打到了。这是我最后可能就最后一次的直播了。好，一点小雨啦，所以我们还是撑着小伞哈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九九的新的刻字是什么？哇，这一次的笔画有点多，有人看得出来是什么字吗？我刚刚那个画无这因为什么大没有剃呢？因为剃一只剃到那个剃刀没电了，想说大就留着下次剃好了。而且大现在这个毛的长度刚刚好，就不会很胖，也不会很瘦，就看起来刚好可爱。那我们九九呢，是因为它的毛爆炸的多，所以就是要定期都要帮它剃毛。好，那你自己介绍，你今天剃什么字？然后雨真的越来越大了。好，明天记得中午的12点15分，我会开放这个他的九九的好朋友，来丢给你看。九九的好朋友但是这一支伞呢，千万要记得，就是不要晚上拿出来使用，然后不然会吓到别人，尤其是现在是农历7月的时刻。好，那今天我是不清楚啦，我是看大家都一直在讲，才知道今天是情人节是这样子吗？昨天父亲节我们也都忘记了这件事情，因为工作太忙了，什么事情都忘记了。但是套一句我爸讲的，只要有心，每一天都是过节。好，所以就是这样子。也不是，这个字也不算剃坏啊，就是我因为技术本来就只是土法炼钢的，没有说很专业，怪怪的。不过习惯就好了啊，因为过一阵子如果看不顺眼，就再把它撸光就好。对，好，你们对，你们要去哪里？雨伞的话，明天会在我们的粉丝团，中午的12点15分会开放那个订购的网页，所以你现在问我也没有办法告诉你在哪边买会有一个订购的网页，你直接点进去买，那数量不多，大概因为这个是手工做的，它的把手跟什么，然后这个伞只有大概1个人可以使用吧，因为它其实不大，但是情人节很够用。因为你伞太大，你们2个走路的话会离太远，所以伞面小一点，2个人就靠比较近，so sweet 好，但是不要往上看就对了，不然会被人家白眼你两个安怎？安怎？对啊，昨天我是真的忘记，昨天是父亲节了也忘记跟我爸说父亲节快乐那今天是情人节的话，其实也没什么感觉因为反正我们乡下就是这样子，就是每天惬意的过每一天，吃得饱睡得好就好了无欲无求的，什么节都一样。好，九九身上剃，本来要帮九九剃金牌，然后剃大剃银牌，然后帮多多剃铜牌。哎呀，他们的狗朋友来了，小黄，哎呦，阿仔，探拍台，那么，来，九九你是安怎？小黄，好了，不要玩，好了，卖点剩了，走。阿仔的个性超好的，这一只小黄呢，它是一只小母狗阿仔很可爱，阿仔长得很大只，但是它个性很随和，然后小黄都很爱咬它的嘴边肉。他们不是在打架，他们是在玩，很奇怪。阿仔，那么那拜，啪，那么不干，他妈的，阿仔都开心了小黄呢？我记得他以前刚来这边的时候，他是一只又瘦又干，就是整个全身都是骨头的一只小狗，然后现在被我们这边的，其实大家都会定期的来照顾他们，所以你看养的现在多健康多漂亮。阿仔也是。
哦，阿宅这个身高可以去打 NBA 的，阿宅个性又好，对不对？超可爱。哎，远方好像有什么黑灌马路的声音啊！阿宅，妈妈，妈妈，你看阿宅笑得多可爱。安娜，安内哦，好，等一下，好，来，哎呦，打雷了！这些狗都完全不怕雷声。大家，安娜，你也不怕雷声哦？啊？哎，不可以凶阿仔哦！走，快点！现在雷那么大，等一下我又撑着雨伞，感觉好像很容易被雷打到。啊，阿仔，他们都不开！你看阿仔回头了。所以阿仔某个层次来讲，可能是真的听得懂泰文的。好，说到泰文啊，下个月可能我就会找时间去那个泰国。就是让我们的泰国朋友巴拉回去他的故乡，好，到时候再带着九九的雨伞在泰国直播给大家看好了。好 ，OK， 然后过来哦。对啊，下面他们其实今天的雷突然间有点大。好，那九九的刺青呢，因为刚刺完，我有帮他洗个澡，然后想说还要带他出来吹一下，所以我就没有帮他吹很干。等一下回家再全部吹干，它的字会比较明显。现在刚刚又淋了一点雨，就有点那个了。然后，哇，这雷声好嗨啊！今天的笔画比较多，所以剃的比较久一点。可能过1-2天看得不顺眼，再把它全部撸掉就好了。刚刚还就是有讲过，但是再重讲一次。本来是想要帮九九剃金牌，然后帮大剃银牌，然后帮多多剃铜牌。但是后来想说，虽然是可以搭得上奥运哦，但是就觉得，那如果是多多，我是铜牌，我很干为什么我不是金牌？后来想说不要有这种阶级的之分呢，所以就干脆就不要剃了。好，大大呢，因为没有剃，是因为剃刀没电，然后第二是它这样的毛的长度刚刚好可爱，不胖也不瘦，所以就先没有帮他剃。九九是因为毛爆炸的多，所以一定要剃。好，阿仔呢？阿仔，干巴大仔，干巴啦，怎么都快该？怎么哈？看哪牛，干嘛那呆？哎呀，可爱。只要你刚才要讲赢呀，你看人的身高，你哪一点胜算赢人家？不要这样凶阿仔很可爱的阿仔，嘘，不要暴露我是泰国金城武的身份。好，阿仔情人节快乐！有人跟阿仔说情人节快乐，哎呦，给阿仔一点爱心吧，好吧？阿仔也是很帅的，哎呦，有阿仔，你有爱心了，啊，好了，雨开始有点雨了我们要回家了，有点雨了，我们要回家，走了，走，还好我的雨伞现在一个人刚刚好，走了，快点，这个雷声很嗨哦，快点，哎呦，有雨了，快点，大家快点上车还好我们店在前方而已，好 ，OK， 今天就到这边，进来，走快，你要湿了，好，拜拜。